你们好，由成都开往青岛方向的快206次列车已经开始检票了。有乘坐快206次列车的旅客，请您整理好自己携带的行李物品，到1号候车厅5检票口检票，下楼梯到1站台上车。本次列车途径邓州、南阳、平顶山西、平顶山、漯河、郑州、开封。旅客们，你们好，由